做着自由的模型，听 C 哥为您分享。Hello， 大家好，欢迎各位收看这一期的文案分享。本期和各位分享的是由大火鸟出品的1秒代码系列的新品幻之鸟。那么本款模型的定价是360元，整体的盒子真的是非常大了，是我目前做过大火鸟成品里边最大的一个，对比之前出的重型鸟确实要大上很多。那么打开盒子内容物里边就是2层细塑包装，纸制品方面有说明书和保修卡这2种。如果是在关店预定的，还会给一张特典卡片。第1层的细塑包装就是幻之鸟的战机模式，4个利爪无人机。第2层就是3毫米的通用连接件、造型手、腿部外甲、热能斩刀、ROLS 狙击炮。那么以上就是本款幻之鸟的所有配件了。战机模式整体的长度是21厘米，宽15厘米，全身所有的零件都是采用了金属色的涂装，并且整体的漆面质量、分色、印标志都是非常漂亮的状态。看了一圈，也就发现了机头部分是有一块漆面的蹭掉了，不知道是中奖还是我在把玩的时候磕在哪儿了。全身红色透明件以及红色条门都是采用了荧光质感，但是我这个紫光灯快没电了，效果嘛可能就没有那么亮。机头舱盖是可以进行正常展开，内部的驾驶室的细节刻画也是比较精细，但是舱盖会有一些精度误差，这个部分是没有办法完全扣实。这个部分的机翼是通过了球形关节进行连接，带有一定的可动。尾端的这个方形孔位没有任何的配件安装，这个地方看上去稍微的有些突兀。战机底部的起落架也都是做出了收纳状态，这个部分是可以进行手动展开，并且在轮子部分是采用了合金零件，起落架也是有细节刻画。可以看到底部是有很多的通用接口，这个时候拿出本款模型提供的武器配件给它安装上去就可以了。首先就是利爪无人机，一共是提供了4个，这部分目前是爪子状态，并且每一根手指都有可动设计，能够摆出像样的造型，自由度还是比较可以的。想要变成无人机状态其实也比较简单，直接摆动手指呈现出一个千纸鹤的状态就变形完成了。此时把这4个无人机的爪子简单调整一下位置，拿出模型里边附带的连接件插在尾端，2个爪子为一组，尾端进行拼接。这个时候我们将其中一个爪子正面的这个卡榫对准机翼下方的卡榫给它进行固定，然后上方的爪子给它顺势翻折一下就可以了。那么最终呈现的就是4个无人机全部搭载的状态。但是这个方形卡榫稍微的有些松，这个地方还是建议各位稍微的给它加固一下。另外提供的2把武器热能斩刀和狙击炮都是采用了全金属色涂装，整体的漆面效果确实不错，狙击炮的尾端也可以进行活动，方便后续握持。但是这一个狙击炮是没有任何的分色，如果能再多点缀一些细节分色，那么这个效果可能会更好一些。热能斩刀的前端也是采用了橙色的渐变色涂装，呈现出一个释放热能的状态。这2把武器还可以组合在一起，并且有2种组合方式，其实主要就是刀的方向不同，看各位更喜欢哪个状态了。组合好以后，也可以通过连接件插在战机底部的孔位，呈现出一个固定样式。那么当前状态就是战机的全装模式，这个状态真的是非常漂亮。那么这个时候套件里边还会剩余一对腿部装甲、造型手以及剩余的连接件，同时本款模型的造型手依旧是软胶材质，提供的手型也都是标准配置。剩下的时间我们来详细的看一下幻之鸟的变形流程，主要是大火鸟这个说明书标志的不是特别清晰。首先将手臂翻着出来，后方的黑色小羽翼给它进行下翻，然后把机翼收纳在手臂里边，手臂根部向前翻折，这个地方的卡榫对准主体部分的孔位，肩部旋转180度，同时手臂根部进行90度调整。腿部2侧机翼向外拉出进行解锁，将整个腿部进行翻折。战机上方组件抬起，将透明件进行翻出，尾端进行收纳。腰部多段翻折，对准卡榫进行扣实，将机头后方的组件进行翻折，呈现出当前状态。机头整体向后翻折180度，后方推进器机翼翻折180度，头部天线抬起，脚踝旋转180度，将脚掌打开。变形完成以后，把机翼以及尾端的尖刺零件全部给它拆除下去，那么当前就是量产型陆战幻之鸟。但是这个时候还不太完整，我们需要把之前的腿部装甲给它安装上去，那么当前状态就是斥候形态，但是这个形态看上去感觉还是和细狗差不太多，所以还是把推进器、尾翼以及那个尖刺给它装上去，效果还是更好一些。头部这个造型让我第一反应想到的是艾因格雷斯，就突然有这样一种即视感。
那么幻之鸟的眼睛部分也是采用了红色透明件，上方有一些金属色的涂装，但是整个眼睛部分并不是特别的亮，个人建议这个地方再给它补一些红色，效果会更好。头部天线带有一定可动，可以自行调整。脖子部分是采用了球形关节进行连接，整体的活动性相对来说还是比较可以的，但是两侧的装甲会有一定的干涉，活动的时候还是需要注意一下。胸部就是原本战机状态的喷口，估计也能在近战格斗的时候使用 GP01FB 是吧？这一次的腰部提供的是正常的平转关节，不再是之前重轻鸟那样的斜切关节，效果会更好一些。在不加装武器装备的时候，手臂和肩甲部分是比较单薄的，同时我总感觉这个手臂是否应该反过来设计，对我个人来说这个样子看上去好怪呀。肩甲和手臂上方也是3毫米的通用接口，能够将之前的利爪无人机通过连接件安装上去，呈现爪子状态。肩甲的这个部分安装爪子就看各位自己喜好去摆了。手臂这个爪子安装之后，整体的效果真的是从细狗一下子变成了恶魔一般的状态，加上手指的自由度是比较高的，摆出一些帅气的 pose 肯定是没有任何的问题。造型手的安装方式不再是直装，也不是球形关节，改成了这样的嵌套结构，稳定性会更好，但是替换起来会有一些紧。整个手臂可动相对来说还是比较可以的，在不安装利爪无人机的状态下，干涉会小一些，但是肩部和上臂的这个重心卡榫会有一些松，后续握持武器摆动作会有一定的影响。那么胯部整体的设计就会比较简单了，主要的装备搭载还是在屁股后面的推进器尾翼以及这个针状武器，这两个部分整体的可动角度也是非常多，并且都是可以进行拆除。但是尾翼的这个部分就不是3毫米通用接口了，想要更换位置就需要其他连接件，而目前这个连接件我真找不着太合适的，没有做到统一接口，这一点真的是非常可惜呀。腿部整体造型相对来说会更粗壮一些，当然这也是在加装腿部装甲以后的状态。上方的一印标志、细节点缀相对来说也会更丰富。相比之下，腿部后方就真的是比较干净了，也没有类似于推进器一样的细节刻画。脚部是采用了全合金零件，以此增加站立稳定性。前脚掌和后脚掌也是带有单独的可动设计，但是脚腕是采用了球形关节连接，加上整个脚部尺寸是比较大，就导致这一款模型的接地性并不是特别好，摆动作其实是挺麻烦的一个事情。大腿根部的活动幅度基本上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但是侧踢关节我这个相对来说要松一些，加上我这个背景板是 PVC 材质，比较光滑，所以摆动作有的时候会劈叉。膝盖180度可动其实没有任何的问题，这一款模型在可动方面除了关节松一些，也就真的挑不出什么太大的毛病，毕竟是平的件，希望大货能够稍微的改正一下。那么该看的也看完了，按照说明书的标注，本款模型其实还有3个基础玩法，分别是沙蝎形态以及飞鸟形态的变形，再来就是和之前发售的重青鸟合体状态。因为说明书没有变形流程，所以我这里来简单的给各位展示一下变形流程。
对来说还可以，但是这个鸟的形态多少有点抽象。那么另外一个形态就是把幻之鸟安装在重青鸟身上这么一个组合，但是我真的是非常想把这个形态给做出来，因为当时看图片的时候确实很帅，但是这个形态说明书没给，说明书上只有3个图，而这3个图还非常的模糊，还特别小，还特别暗，我根本看不清哪是哪。而另外一个就是官方给了我一张手稿的设定图，但是我依旧看不懂哪是哪，而且它肩膀的这个机翼，它的接口它不是3毫米通用接口，它没办法插在这里边。如果是要把这个机翼装在这个爪子上，它的卡榫还特别松，而且角度还和图上的角度对不上，所以我就完全不知道这个地方到底应该怎么安，连接件也没有，卡榫也不对，所以有些时候我其实挺难受的，就是这些形态明明可以作为卖点的形态，为什么不放在说明书里边给一个哪怕是给一个简易的拼装说明也好，至少不会让玩家玩的，就包括我自己吧，就是说不是玩的特别难受，就是我完全不知道哪是哪，我完全看不懂这么一个状态。所以还是希望大火鸟后续的话，针对于这一些所谓的组合形态，能出一些拼装视频也好，组合视频也好，或者说文字说明也好，至少能让玩家看得懂，玩起来也会方便一些。那么到此为止，这一款大火鸟出品的异鸟代码系列幻之鸟，我们进行全部的介绍完成了。该说的我也想说了，最后来做一些小的总结。综合来说，相比较重青鸟，幻之鸟有着更大的体型以及更多的可动变形方式。利爪无人机的加持，我个人真的是非常喜欢，这个爪子的武装实在是太顶了。相比之下，枪和热能斩刀就显得略逊一筹。另外就是希望关节松是我个人中奖，毕竟这个关节紧实程度对于后续的把玩确实比较影响。外观以及漆面处理的都是非常精致，保持了大火鸟目前我做过的产品的同一水准。针对于这一些武器装备感兴趣的朋友，也可以尝试着开发一些新的玩法，也是不错的选择。那么本期的 CGO 魔玩分享到这里就已经全部结束了，感谢各位的收看，我们下期不见不散，拜拜。